杨梦，有些话我放在心里很久了，你都不知道。哎，不对，你应该已经知道了。嗯，也不对。其实我也不知道。 这些年，我们有过吵闹的日子，曾经彼此错过，我们也相互陪伴跟成长了很多。本来很多事可以心照不宣的，但有一句话，我还是想对你说，我喜欢。 你这是要出门啊？没有啊，在家待着呢。进来吧。在你家穿的挺跨界呀。啊，这我刚买了西装，我试一下大小。光是上半身。不是你敲门嘛，还没来及试裤子呢。哎，明天周末有空吗？哎，有空。那明天下午5点在公司不见不散，有惊喜哦。 什么惊喜啊？那说了就不是惊喜了吗？挺帅气的，明天记得把裤子穿上。啊。这个吧。这个太浓了。这个。这个太成熟了吧？就这个。 这个成熟中带着一丝俏皮，特别有元气。这个会不会太夸张啊？哎呦，萌萌，你的 big day 呀，你不美谁美呀？就这个。行吧，听你的。嗯。喂。 干嘛呀，陆总？今天是陆盟资本成立1周年庆祝啊，你忘了？快走走走走，你看看。